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6年5月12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5月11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422.16，收盘价是445，在盘中最高价是在449.16，最低价是在416.80。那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负值是达到了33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是超过了前一日 K 线的最高量，当日的成交量是7813.52万股，较前一个交易日量增。KD 值双线是继续上行，开口略有缩小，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在继续上行的走势中。MACD 双线也是继续上行，开口增大，在零轴的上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更长的绿柱，那这些信息说明股价在继续当前的多头趋势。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5月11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含上下影线的实体长绿 K 线，它是一根上涨的 K 线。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上涨的行进中。当日的这根 K 线我们会看到它是一个大幅的低开盘，开盘之后呢，股价即回踩到417这个位置，也就是在前一日 K 线最低的附近。在这个位置得到支撑之后我们会看到股价得到了一个迅速的拉抬，被拉抬到前一个交易日 K 线的上方，也就是在430附近。然后之后呢，我们会看到股价在盘中一直是处于一个震荡上行的走势。那么上方呢是在450关口附近遇到了压力之后呢，最后呢收盘价是收在了当日 K 线顶部的附近。那么我们从当日的这个走势可以看到，股价在经历一个大幅低开盘之后在盘中是出现了一个反转向上，说明是有多头力量的进入。那我们会看到新生成的这根 K 线收盘价站上前高，然后呢成交量增，那这样的信息呢预示着股价将会有进一步的上行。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后续股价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讯我们对5月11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是股价会继续上行，我们给了2个收盘价的点位，一个是在433，另外一个是在442附近。第二个可能我们给出的预测是股价会出现回档，也是给了2个点位，一个是收盘价在424，另外一个是在419。而实际在5月11日收盘价是在445附近，股价是出现了继续上行。我们预测的继续上行与实际的上行呢，不仅在点位上有差别，同时呢走势也是不同的，也仅仅是方向相同。好，那股价目前是出现了继续上涨，所以我们先来看日后股价的上行。那么我们会看到目前的股价收盘价445是站上了我们设定的第一个目标436。那当然股价目前上行的第一个目标将是452这个位置。我们把第一个目标上移。好，那么很明显要想突破452，目前新生成这根 K 线的最高在449，实际上就是450整数关口附近，它是唯一的压力。同时我们也想说，在这个位置附近呢，这是一个相对较强的压力。那么在这个地方呢，很有可能会出现大量的卖盘，也就是获利出场。因为目前股价到达了一个整数的关口，同时在这个地方呢，我们会看到股价是一个非常强势的一个拉升。所以说在这个位置一旦出现卖盘，如果没有多头力量的进入，
那么股价将会出现一个回档的走势。但是如果有多头力量的进入，会推动股价站上450，然后呢，我们认为在这个地方再进行横盘，然后再去这个测试特斯拉股价历史的最高，这样的可能性也是完全可能的。对，好，那么第一个目标452如果被站上，那么接下来第二个目标就是特斯拉股价历史的最高498。那么当然我们会看到，在到达这个位置之前，这个缺口将是唯一的一个强压力。好，那么这是我们说日后股价的上行。我们再来看下行，下行的第一个目标不变，仍然是364。那么要到达这个位置或者跌破这个位置，其实就是要瓦解目前的这个多头趋势。那么在到达这个位置之前，目前股价首先要出现回档，而回档现在除了各条均线值之外，新生成这根 K 线的最低416是一个重要标志，也是强支撑。只有这个位置被跌破呢，股价才会进入到深度的回档。我们会看到新生成这根 K 线是带有非常大的成交量的，所以它的最低将是日后股价回档的强支撑。只有这个位置被跌破，股价才会有进一步的回档。那我们说在385这个地方也是一个强支撑，因为我们会看到出现的连续4根 K 线，它的成交量是非常大的，因此385这个位置它是一个相当我们认为是非常强的一个支撑。那么我们再来补充，在到达它之前，依据目前股价的位置在416这个位置也是强支撑。好，那么我们继续来看，如果这两个强支撑被跌破股价才有可能会到达364。接下来第二个目标就是337，然后第三个目标是下方的325，它仅仅是一个支撑位。那337是不能够被跌破的，这个位置被跌破呢，将会建立一个新的我们说叫空头趋势。好，我们再来看，在5月12日开盘之后，我们要关注的位置，之前我们给的观察位是前一个交易日 K 线的实体的上沿是在428附近，而股价在5月11日盘中实际上是基本上都是在它的上方运行，因此是收在了高位。那么到了5月12日，我们给出的观察位就是445，是新生成这根 K 线实体的上沿。也就是股价在次日盘中如果能够在它的上方运行，我们认为会出现继续上行的走势。但是如果是在它的下方运行呢，我们认为股价将会出现回档。好，这是我们关注445的理由。接下来我们再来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目前我们有一个35%的多头仓位，最后一次加仓是在5月8日收盘价428给出的5%加仓。那么股价在5月11日收盘价是在445这个位置，我们要继续5%加仓，这样一来我们的仓位达到了40%，那么成本价是在395附近，也就是在这个位置。好，那么这个仓位到了5月12日，我们要给出的停利的位置是守5日均线值，是424到426，股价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收盘价如果跌破了这个位置，在这个位置可以停利出场。那么我们给出的止损位是守20日均线值在395附近，也就是在我们的成本位这个附近。好，
当然，如果想要承担更大的风，其实如果在依照目前股价上涨到这个位置，如果是在395这个位置不做止损出场的话，那么这样的一个仓位最好是长期持有，因为想要承担更大的风险，在这个地方去卖出，或甚至337卖出呢，那么可能这个损失是非常大的。所以说如果在395，我们说止损，我们在每一次试训当中给出的止损的位置，如果不做坚定的卖出，那么这个仓位最好是要长期持有，或者是及早在停利的位置出场。好，那我们补充说明，例如我们在网友在留言当中问到，在这个地方盘中已经卖出，也就是在400在当日最高盘中已经全部抛售，那么现在收盘中时段收盘之后，说在这个地方是否可以重新进入？那如果在这个地方重新进入呢，我们的建议是，因为在5月11日收盘价，在这个地方我们是给出加仓建议的。例如我们说在之前一直没有仓位，那么在5月11日第一次看到这个视讯，那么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做重新进场，也是做5%的进场，然后一定要守好止损位，这个止损位要守当日 K 线的最低是416这个位置，跌破了这个位置，那么这5%刚刚进场的仓位应该是即刻止损出场。所以说，如果是在高位抛售之后，现在如果还想再重新入场，那么在这个地方可以继续是小的仓位，一点一点把它再加起来。但是我们不建议是在全仓在这个地方再去买入。好，那这是我们说的多头，我们再来看空头。空头目前要守的位置就是450，空头现在的目标是416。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5月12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首先到来的第一个压力位就是450到452，是这个区域。第二个压力位，我们取缺口的中线472，第三个压力位就是特斯拉股价历史的最高498。我们再来看下方的支撑，首先到来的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是从424到426。第二个支撑是416，第三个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在405附近。第四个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在395附近。那么我们愿意给出第五个支撑，就是385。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我们给出5月12日股价走势的预测。5月12日我们给出的预测仍然是分先后顺序的。第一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会继续上行，或者是出现一个横盘向上。那如果是这样，它将是高开盘或者是小幅的低开盘，然后股价最低会回踩到442，在这个地方，上方最高会到达451，收盘价会收在447附近，在这个位置。如果最高价能够到达456，那么我们认为收盘价将会收在455附近。那如果出现这样继续上行，它的条件是当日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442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继续的上行。我们来补充说明一下，继续这个第一个可能继续上行呢，我们认为股价在经历这样一个大幅的上行，同时在5月11日出现了这样一个盘内反转向上我们认为在这个地方会遇到一个压力，股价很有可能会出现横盘向上的走势，
也就是收盘价第一个点位，我们给出的是447，而第二个点位，我们给出的理由是很有可能，如果股价说继续有多头力量的进入，那么我们认为股价将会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会突破这个450的整数关口，所以这是我们给出这2个点位的理由。好，那么第二个可能，股价会出现回档。我们先来说理由，出现回档的原因是，虽然是收盘价站上前高，成交量增，但是次日如果没有多头力量的进入，那么我们认为股价将会在这个地方会出现回档。所以目前股价能否继续上行其实是取决于多头的。好，那么如果出现回档，它将是低开盘，然后股价最高会到达442，下方最低会到达432，收盘价会收在438附近。如果出现这样的下行呢，回档呢，那么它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低开盘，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442的，满足了这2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回档。好，那以上呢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6年5月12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谢谢大家。